不要坐保险车哦。要坐吗？坐上我。你倒了啦！不要坐下。我坐下了。坐下了没有？我有点坐不下去。应该不用坐到保险车吧？是吧？好，我先下去。哎，有物品哦。我要我拿地毯。这个小孩都是因为家里没有人可以陪，也可以一直顾着他。他们是两个人可以一直顾着他。哎，可是有的小孩子很爱坐螃蟹车，有的小丽，你今天是要来谁家来？那个来转来转去的话，他可以跑啊。可是我觉得要看的，他有的他